大家好，我是小青。今晚我要为大家讲一个关于都市传说的故事，它被称为十大凶宅。真人真事，在港岛这间凶宅被认为十大凶宅之一，也是被消失的单位。现在请听我细细道来。在港岛某小区里，有一间公价单位，曾经发生了一宗令人不寒而栗的事件。一家三口因为财务问题，绝望之下选择自杀。自从那天晚上，这个单位便成为了不祥之地。每当深夜，会有吵闹声传出，有时是争吵声，有时是骂声，甚至还有小孩子的哭声。邻居们都为此感到恐惧和不安，不少人试图请法师来除妖驱鬼，但都无济于事。更令人不寒而栗的是，每当这个单位租出去后，新的租客都无法忍受鬼魂的困扰，不到一个月就会搬走。这种情况一再发生，引起了社区管理层的重视，但他们也束手无策。最终，这个单位被封锁了起来，成为了一个鬼魂出没的凶宅。然而，有一天，一家三口搬进了这个单位，他们并不知道这里的恐怖历史。当邻居们得知后，都用异样的眼神看着他们，但这个家庭却不以为意，他们相信这只是谣言，仅仅是一个神话。然而，事情很快就变得不可控制。深夜，女主人会听到奇怪的声音，有时是狂笑声，有时是咒骂声，更有甚者是小孩子的哭声。女主人开始感到越来越不安，无法入睡。夜晚的恐惧渐渐侵蚀了她的心灵。时间一天天过去，女主人的精神状态越来越不稳定，她开始听到越来越多的声音，甚至开始看到一些奇怪的东西。她的丈夫和孩子也开始感到不安，他们不得不面对这个单位的真相。最终，女主人无法承受这样的压力，变得疯狂起来。她开始咆哮、扭曲，像个疯子一样乱跑，大喊大叫。邻居们听到这个情况后，再也无法忍受了。社区管理层最终采取了极端措施，用砖头把这个单位封了起来。从此以后，这个单位就消失了，变成了一个闹鬼传说中的地方。故事完毕，我是小青。听完后，不要忘记点赞、分享和留下你宝贵的评论。想听怎样的故事，请留言给我。